做语音助手的研发团队经常会遇到一个让人崩溃的现象：模型一旦学会了听和说，原本擅长的复杂逻辑推理和代码编写能力就会出现断崖式下滑。这种为了给大模型增加听觉和视觉而不得不牺牲它原本智商的现象，在行业里被大家戏称为多模态文本税。很多团队在试图用模型同时处理音频和文本时，都卡在如何让它既听得懂声音，又维持高水平逻辑这一关上。针对这个行业顽疾，英伟达发布了名为 Audex 的统一音频文本大模型，尝试在架构层面上彻底免除这笔多模态文本税。这个方案的目标非常明确，那就是让模型在具备实时音视频、语音交互能力的同时，完全不拖累其骨干模型原有的高智商文本推理水平。让人意外的是， Audex 并没有采用堆砌计算资源的暴力方法，它虽然拥有高达30B 的总参数量，但日常运行却极其轻量。因为引入了混合专家 MOE 架构，模型在处理单个 token 时，实际激活的参数量仅只有3B， 这让整体的推理计算成本和延迟被压缩到了极低的水平。要理解它为什么能做到这一点，就得看它背后的 MOE 路由机制。在 Audex 的底层设计中，音频和文本的 token 是被直接塞进同一个统一的解码器里的，通过精细的路由器动态分发给不同的专家网络进行处理。这种方式彻底甩掉了过去思考与表达分立的繁琐双系统，让音频和文本在相同的参数空间里高效流转。传统的语音助手方案一般是把语音识别 AS2、大语言模型 LLM 以及语音合成 TTS 这3个不同的模型像搭积木一样串联成一个级联系统。这种3阶段方案不仅会导致极高的延迟，而且每个环节的错误都会向后累积，而 Audex 则是用一个统一的解码器直接实现端到端的语音输入和输出。为了让模型在融合2种模态时不发生退化，英伟达在数据底座上进行了大比例的混合高强度训练。在这个庞大的训练集中，包含了 157.4B 的音频 token 以及高达 320.5B 的文本 token， 用1000亿级的数据规模为模型打下了扎实的多模态基础。在具体实现上，它能无损融合的关键在于直接把音频输入投影对齐到了已有的文本嵌入空间中。这意味着音频特征在经过转换后，在模型眼里跟普通的文本字词没有本质区别。大模型是用读字的方式去听声音，从源头上避免了2种模态在语义空间里的冲突和知识混乱。能取得这个效果，还得益于英伟达设计的一套非常讲究的多阶段课程训练法。他们首先对模型进行纯文本 SFT 奠定智商基础，接着冻结文本嵌入并单独进行音频热身，然后再开展音频理解训练，最后还要加上只针对文本的级联强化学习，步步为营地，确保文本智商不受干扰。这套复杂的训练机制给出了极具说服力的反馈，在专门用来评估大模型文本智能的 MMLU Redux 基准测试中， Audex 拿到了 86.4 的高分。这个分数几乎和没有经过多模态改造的纯文本骨干模型持平，证明多模态模型变笨的行业难题确实被英伟达给解开了。不仅听得聪明，它的音频输出上也做得非常细致，协同使用了 FSQ 和 RVQ 2种不同的音频 cosig 机制。其中 FSQ 专门用来还原高保真、高清晰度的语音信号，而 RVQ 则用来应对和复现复杂的非语音背景环境音，两者各司其职，保证了输出端的声音质量。更让人兴奋的是，通过结合 Mamba 混合架构，这套系统原生就支持高达 1M token 的超长上下文长度。这在实际应用中意味着你不需要做任何切片分段，就可以直接把几个小时的会议音频连同海量背景资料一起塞给它，它依然能够维持极高的推理质量和上下文连贯性。如果你是需要快速落地的开发者，这套方案非常友好，因为英伟达已经把它深度集成到了 Megatron LM 和 VLLM 这套标准的行业堆栈里。你可以直接使用通用的部署工具，把模型推上生产环境，不用去魔改那些让人头疼的底层加速代码。不过，
在做技术选型时，也需要看清它目前的边界。这个模型目前只提供了非商业许可证，而且在某些极特殊的纯音频学术榜单上，它的表现跟部分专有的顶尖纯音频模型相比，还有微弱差距。部署前需要根据具体业务做好评估。另外，目前它暂时还不支持音视频与文本的联合强化学习，在未来的工程迭代中，可能还需要等待英伟达更新这部分能力。Audex 的实践向整个行业证明了一条路：未来的多模态大模型绝对不需要再以阉割文本智商为代价去换取听觉和视觉。对于正在构建新一代智能硬件或者智能客服系统的开发者来说，这意味着原生支持超长上下文，而且智商完全不打折的端到端交互，已经真正来到了落地前夜。